关系。你可以这样，因为我们那个各位老师，大家好，现在开始是康熙跟龙腾。那康熙10分钟，龙腾10分钟，同一个业务，好但是因为它也是不同的版本，所以还是让他把2个版本都介绍清楚这样子。好，那请你把握时间，因为刚刚有点 delay。那因为他的电脑有问题，你可以往这个方向秀，那边摄影机在那里，谢谢。各位老师好，我是龙腾，也是兼康熙的业务。那跟老师先重新说明一下，就是在前年的12月，龙腾已经正式合并了康熙，所以以后未来的康熙的教材也会由龙腾代理。所以在任何教材的部分有需要龙腾跟康熙的，就是智伟来服务。那这一次要先跟老师说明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关于康熙跟龙腾国文的定位来讲的话，因为目前市面上说实在的，康熙贩售的比较好，所以在这一次推广的时候，智伟完全就是推广康熙的文教跟国文。那龙腾因为毕竟这个不是菜市场夜市，把新的产品往后推，就是把旧的东西先卖掉，但是提供最好的产品给老师使用。所以我在推广的时候，这次我就完全就是推康熙的教材，因为毕竟我觉得好的东西智伟才敢推荐给老师，毕竟他是要使用1年的，所以这一次智伟在教材上面就是完全主推就是康熙的部分。那接下来我就跟老师介绍康熙的部分。那康熙的部分的话，国文的部分的话，我等一下就会分成国文的部分，还有国文课本跟文教的部分。那国文的重点就包含选文跟课本跟配套的部分，我等一下跟老师说明一下。选文。自动你知道它那个有办法看，那不行。他们用那个。它是平板的，它要再带一条转接线的。对。对，不好意思，那个，因为它 touch 到就会可能我就会往下跑，这样不会比较好。那以选文来讲的话呢，康熙的选文跟其他册次差不多都一样，就是说我们在学测之前就会把30篇的选文都放进去在里面，所以我们的选文其实是很平均的。那每一册次都是6篇选文，所以5册总共是30篇。那选文来讲的话，我们还有一个布题的巧思，所谓的布题巧思说，老师会发现到说，假设以第1册为主来讲的话，老师会发现，3次段考，我们平均每一次段考就是2课文言文，2课文言文，而且我们中间隔开是用白话文去隔开，这样子老师授课的时间比较好控制。每一次段考，我们都用都是控制在2个文言文的部分。OK， 然后另外我们还有一个布题的巧思，就是我们有一个小主题的部分，包含就是说让老师可以节省授课时数，还有就是把一些资料的统整，像以我们第2课来讲作为一个范畴的话，你看我们的我的书斋，还有就是那个象集宣制，它就是让学生可以直接就是可以分析古今文人的内容，然后包含就是说像这个《桃花源记》还有《古诗选》，就是讲到就是陶渊明的部分，然后《出师表》就是人物跟背景的部分。再者就是说，我们的学测之前，我们就会把我们的 A 级选文全部让老师授课完毕。那我们到最后，老师在就是考学测的时候，就不会比较花时间去做，可以多一些时间来做复习。再就是课文的部分，课本的部分的话，我们的注释来讲的话，浅显易懂，衔接容易。怎么说呢？因为康熙他是后期才出的，所以呢，他当初在做这本书的时候，他花了很多时间去研究各个版本，包含就是现在市售的世家出版社，包含还有就是国教版的版本，所以我们会取决他注释目前最多人说的那个注释，来去作为它的依归。所以目前来讲的话，老师在使用来讲的话，会比较没有衔接上的问题。再者，
OK， 他的作者的部分，他董卿老师，他之前是康熙的主编，所以呢，在衔接他就是很清楚说，现在国中上来的学生有哪一些就是落差上的差异，所以他就会透由就是学生的差异去做一个高中的衔接。还有我们很特别的就是说，我们在作者跟题解的部分就是固定三段，就是由首尾有俱全。学生就可以透由我们的作者跟题解，可以了解说一个文章的基本的架构。老师如果可以课本的话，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是我们课本所有的它有一个逻辑在，课本跟那个这边有课本跟里面的作者跟题解完全就是固定三段。再就讲到配套，学用配套的部分的话，学用配套第一个部分就是说学生比较在意就是我们的语言演练的部分，还有就是说我们古今文选的部分。语言演练的部分，我们设计的是双色去补助。老师在授课的时候呢，就可以很清楚，就是说可以透由我们的双色补助，学生可以减少他做笔记的时间。还有就是说，我们在每一册次的前面就会有一个古文脉络表，学生可以透由这6册知道说他总共学的文章的时间点，还有文体。再包含就是说，我们还有一个小注解，就是说它可以像这个地方讲到廉耻，他就讲到顾炎武的部分，他是考开清代楷模之风，它就是有一个这样的小贴心的设计。再就是说古今文选的部分的话，我们当然为什么说最多，就是说我们在每个篇目的部分都有一个巧思的设计，包含就是说每一科搭配一定会有一个作者，有相关性。再就是说像一个主题性啊，我们1到4册都是就是课补充，5到6册是加强文言文的部分。再就是说现在常常老师在讲的，就是因应12年国教学生多元入学之后，有所谓的翻转差异化。我们为什么现在才推出来？主要就是说我们统整观察这2年之后，我们把它统称成为一个所谓的活化教学。活化教学里面包含就是说4个主题：翻转、差异，还有学习共同体，还有就是阅读策略的部分。那我们呢，总共分成5种学习单，里面有Google 20学习单、文艺 Q&A、语体文补充包、文言文学习单，还有30新观点。那这个都是在我们电子教案里面，老师之后会有一个文本，就是像如果老师比较清楚的，就是说东大有提供一本就是我的翻转教学，类似这样子的文本，我们的电子档都已经设计出来，而且包含就是说进阶的，还有就是衔接的部分，我们都放在我们多媒体教学框里面。Google 20的部分的话，这个我们就要分课前跟课中。这个学习单我们还有一个 QR code， 老师不用花很多时间去，然后寄给学生，请学生去看学习单给学生，他用 QR code 就直接可以在课前直接先做一个影片的学习，课中之后再花点时间让学生去讨论。然后文艺 Q&A 的部分的话，像类似这样世说新语，我们就是延伸它的学习的一个方向。然后语体文补充包的部分，这些都是我们比较特殊的。像我们这边有个设计，如果有机会的话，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电子档，空气怎么样跟进阶的。这些你注意康熙的时间已经差不多，刚刚想过了。OK。我们还有龙腾还要介绍。还有文言文学习单的部分，那我们这边还有分就是差异化的教学，再者还有30新观点的部分，我们就是透由我们的我们只针对就是古文30篇的部分，我们做一个延伸的部分。那我们里面就是就有很多的一个分段，让学生可以在课中再做一个延伸的学习。最后我们教师用书的部分，我们有贴心设计，里面所有的资讯我们都放在我们的教师用书里面，它会罗列一个教材让老师知道。再就是针对101国写的部分，老师很清楚，今年高一进来的学生都会就是独立考试会考，就是独立考那个国写的部分。我们在在国写的部分，我们就是有另外再设计一个写作最前线。那当然它有分4个单元。那我们但是以白话跟跨领域为题的主本，然后我们每一册次设置4回，然后就是知性2回，情意2回。那这是我们的内容的一个说明。那我们还有就是说，我们是以披萨为命题，然后去扣结大考的试题中心。然后还有一个写作引导，然后这个是写作引导，然后最主要就是我们拍立得的部分，我们这次的设计已经有导向到学生了，以前都一直在都是以老师为主体，那现在我们已经延伸到学生端了。学生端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拍立得，我们公司的课本的第一个页面有一个所谓的那个QR 那个拍立得，直接扫描它只会下载 Android 系统或者是 iOS 系统，它可以透由我们开发出来的就是我们独家开发出来的 APP 软体，它可以直接在张首页直接扫描每个张首页，就是我们自己设计的影片或者是动画，它可以透由影片或动画直接知道说这个内容大概在讲什么。
包含就是延伸的部分，最后课本的后面会有一个延伸学习。你的意思是刚刚那个是电脑直接在学校连接就可以？不用，学生手机就可以看，学生手机就可以看，学生的课本直接扫描课本就可以了。这是我们独家的，学生扫描课本就可以了。那接下来就是文教的部分，文教的部分的话就快速跟老师带过。目前文教是我们康熙的时间已经真的没有了，现在龙腾的时间都快到了。对，所以你要介绍。文教还是要跟老师讲1分钟就好。文教目前市占率70%，而且之前导师很清楚，有卖到大陆的授权就是康熙的文教。那文教的部分我就大概跟你讲，因为它目前至少大家公认版本写的还不错的，而且前几年也有新闻，就是说大陆因为我们写的不错，还给我们买授权。所以康熙的文教的话，如果有机会，老师可以花点时间帮我们看一下。以上应该是这样。那我们今年文教还有多一个特色，大家都说要翻转，我们连文教都给它翻转，所以我们也有设计那个翻转的部分。好，这个是我目前康熙的部分。OK。只剩下3分钟了。3分钟了，我直接可以介绍高职的工程国文嘛？你自己决定，你自己决定一下，因为我只是告诉你这个时间。没问题。好。那我直接跳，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直接跳高职的国文好了，还是要跟老师报告一下高职的国文。不好意思，因为我们为了维持公平性。好，谢谢老师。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个是高职目前龙腾就是的教材说明会，我现在就是要介绍龙腾高职的教材说明。那龙腾高职的部分来讲的话，这些年我相信这么多年老师一定想说龙腾今年到底做了什么改变，然后包含就是说选文的部分、内容的部分，还有就是配套的部分。那选文会不会不好教？这个部分一直都是老师在讨论的，就是说，大家的选文好像都差不多。那选文的你们怎么样布题，怎么样让老师好上？第一个，我们就在选文的部分，我们强调就是说，我们在选文30篇里面，我们是收录最完整的，不会让老师还要花时间再去补充。因为有些老师因为大家在挤课的时候，有些选文没有办法挤进来，但是我们在布课的时候，会尽量把30篇选文都放在我们的教材里面，让老师可以在统测之前把该给学生的30篇选文，当然就是说比较重要的选文，都会直接让学生送完课。这个就是5册之内上完。那另外就是我们的选文的部分，这个就是我们一些比较重要的部分，让老师上一下。就是高3就是到3下的时候，我相信老师在上课的时候，尤其到3下比较辛苦，就是说又有统测的复习，又要把课次上完，还有参加学校活动，时间不够，所以我们在5册之前，在第5册之前会比较辛苦一点，但是到高3的复习的时候会比较轻松一点。脉络的部分的话，我们从先秦到宋元的部分的话，我们其实都收录还蛮完整的，包含汉诗选的部分。我相信老师有时候奇怪，为什么有些出版社汉诗选没有放进来？那我们这次在选文的部分，我们都有把它放进来。那白话文会不会太冷僻不好教呢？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们当然也会这次来讲的话，我们做了一些调整，就是说用一些像我们之前的佛氏海豚啊，像国中学过，我们把它调掉了，变成黑与白。黑与白虎精，或者是说像一些台湾文学的部分，我们收录了阿胜的《火翠稻田》，还有一根秤杆。因为现在开始慢慢有些回归到以前，我们会觉得说选文来讲的话，是不是对于就以前那些稻田，学生感受度不高。但是这几年开始，我们有一些就是反推一些旧思维跟旧神话，就是希望就是说把一些淳朴的东西再带回来我们的课堂。所以我们这次又加入了所谓的补足我们台湾文学，让老师跟学生可以就是说透由文章去回顾到以前的就是教学的环境，或者是说一个比较单纯，就是说比较好的一个文章。那这个是我们的主题包含我们的衔接的部分、励志的部分，还有一些日治台湾的部分，我们都有收录进来。那我们比较特殊的就是说，我们还有就是这一个所谓的作家身影。作家身影的话，我们就是说，像我们有收录一些现有的作家，包含就是廖鸿基啦，或者是简真啦，我们会请他，就是当初我们收录他的文章嘛，因为他人还在，所以我们就请他帮忙，就是说
当初他写这篇文章的心境或者是想法，透由作者的角度去看这篇文章。那我们这个是免费送给学生的。那除了授课之外，学生可以透由就是说我们补充的这些补充文章，让学生就是说当时作者写出的背景。然后这个是我们的那个新诗的脉络，那我们收录其实是很完整的。然后除了选文，对，真的，谢谢。好，谢谢老师。对。谢谢，辛苦了。我们因为今天的来听的人不多，所以我们有录影，到时候会再讨论。好。然后有学校会再通知你。我也感谢老师，谢谢。就是公开，这样我们也比较了解版本。谢谢你们辛苦。谢谢老师，谢谢。原来有 QR code 可以用。对。我不想做的，因为上面有 QR code。不用再这么多。谢谢老师。谢谢。还有什么其他需要拿走的吗？没有，就这样哈。好，剩下给老师的哈。好，谢谢。这边，在这里，电脑在这边，不好意思。对，请主讲在那里。如果没有办法，因为他刚刚电脑，因为他用配的，我们这里要没有带线来，没办法。好，那接下来我们是翰林版本，各位老师，现在我们是翰林版本，然后翰林的是有业务跟企划都一起来，然后向大家说明版本。那也顺便跟翰林的这个主讲人说一声，因为我们现在今天因为很多老师去研习，所以人数比较不足。可是说明会完，我们会再找时间会开会。那这个是我们内部部分的作业。好，那我们到时候最后的版本会由学校通知你们。好，谢谢。那请开始。有一个 code，login code。对，289这个，好像这个进去才有办法。下面有个 name， 有个是那个 IP 的位置 ，IP 的网址有没有？下面有。有出来了哈。没有。你刚刚哪一组弄的？下面还有一个 name 是 WPS。没关系，你可以，对，你摄影机在那边，不好意思。因为什么前面可以，后面都不行呢？好奇怪。没事，不好意思，老师就请这边看一下。好，相当的。目前我们知道，现在考试趋势其实，阅读理解非常偏重。那怎么样偏重？就是考试的字越来越多，就是学生他要阅读题目的质量越来越多。那越来越多之下，他整个他阅读的一个能力必须要被提升。那怎么样被提升呢？目前句意跟文意的是里面，就是说学生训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那这些的点的话，我们要透过平常去练习，比较能够提升。我们没有办法在短短的时间内提升到这些的能力上。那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重点就是说，107年，大考中心已经有发布，就是说试题跟作文会独立做一个施测。那这样独立施测等于说学员的作文能力一定要被提升。那怎么样提升？我们待会也会有一个新的配套。因此，我们今年的教材课就是阅读理解还有白话文的阅读，这两个是我们的一个重点。那另外搭配相关的配套，那提升阅读理解，怎样提升？有在备课用书上面的活化教学问题这个是我们老师自己自创的一个题目，那别人家是没有的。那另外还有一个新的，就是卓帅老师的一个国语文阅读写作，那待会都会做一个说明。那当然配套讲义、学单这些我们都有。那我们来看到什么是活化教学问题导，就是让学生透过问题可以得到他的摘要资讯、理解内容、思考跟利用。因为现在的教学其实很讲究学生怎么样去做一个批判性的思考。
那怎么样做一个批判性思考呢？我们在每一个段落上面都会设计题目。那这个题目有分为阶级讯息、无因推论、做法探讨跟延伸思考。那这样可以帮助老师去做一个差异化的教学，就是学员如果程度比较普通的话，直接请他课文里面找答案。那如果程度比较好的话，可以做法探讨跟延伸思考的题目。那这些都有提供过的，让老师做一个学习单的一个素材。那在备课用书上面也会依据这个段落上面做这个问题的提示，老师不用担心找不到。那再来就是说，其实去年的考这个季的题目已经有像我们的类似的题目，因为这个题目是说明古叔婆母亲营养他们有一些身体上发生的变化，那反映出他们面对人生的一个心态。那刚好我们就有涉及到这个题目，就是如果平常老师有用的备课用书跟学员做一个互动的话，其实基本上会带到这题目，那学生他在考试的时候不会手足无措这样。那另外再说明一次，就是活化问题引导，除了就是说这个差异化的一个功能之外，我们还有生活延伸的题目，也就是接触到学生他日常的一个素材，那在教学上也会比较容易引起学习动机。那教学光点里面有提供学校用的学习单，这个老师都不用担心。那105年全新的配套，也就是这一本，这一本的话，因为大考中心目前已经公布了，就是作为要独立做一个施测。那老师如果待会可以的话，翻这一本的话，里面有分为。里面有大概10个主题，那这10个主题怎么去区分呢？像旅行、女性书写、饮食书写、时间这些可以在1年级教。那另外2年级的话，可以间接的去了解说学生他有批判性思考，像科普人文跟环境议题。那到了3年级之后，可以跟学生讨论到关于医疗或者是国际议题这2方面，需要学生有独立思考，而且要互相讨论的一个议题。那这些我们都包含在里面。那这些的这个新的配套可以搭配备课用书的教学问题引导一样的一个方式，也就是探讨学生他对于文本的结构，那再找出文本的基本的核心，那再做法的一个探讨，基本上2个是互相的。那我这边有举例嘛，第一个就是快筛讯息，然后再来瞄准文心，最后做一个写作的一个测验，而且我们都有提供范本，这个老师不用担心，这个范本其实就是学生写的，然后老师去指导去做一个修改这样。那接着呢，我们的选文的结构必修的30篇平均放在前5册，也就是学测前可以教完。那另外3次段考平均分配，文白交错，让老师教起来可以一集一管，那学生他感受也会比较不会那么有压力。那1册1个小说，或者是1册有现代诗的2首，等于说文跟白有做一个交替。那我们的课本里面也独家的画了这些图，那这些图都是基本上现在学生都有一个比较视觉性的动物，所以希望就是用图来引起他的学习动机。那另外就是我们同页里面行距最大，而且学生可以做笔记。另外注音注释它不会间断文句，是读起来是不会有中断的。那另外我们的注释，我知道贵校有一段时间没有用，但是我们每一年都会做一个比较精进的一个修订。从去年到今年来比较，我们新版注释再把它修得更简单。那另外如果比较不容易懂的注释，我们就会加图，等于说学生他在了解上会比较快速，然后老师也比较有一个范例可以举。那另外备课用书刚刚就提到教学问题引导是比较重要的。那我们断子断析、句意分析，还有分为教用跟学用的赏析，以及提供完整的历届试题解析，还有在每个备课用书的段落里面都有提供，这边有考中哪一个年段有考出来都有明确的指示。那另外还有独家的衔接资源，那让老师如果要做学习单的话，也不用担心。那断子断析句意的话，如果老师有时间的话，就请老师帮我翻，因为这些素材都是在备课用书里面。那另外就是说，每一年的学测有什么重点都会标示在这个文本的里面。那老师教到这边，如果需要